民航飞机到底能比高铁快多少呢？目前高铁的普遍最高时速是350千米每小时，而普通民航飞机的时速大约在800至1000千米每小时之间。我们就按照900千米每小时来说吧。这么一看，飞机确实比高铁快了不少。但放在我们老百姓身上，除了要考虑它的速度外，还要算一笔账。就比如北京往返上海吧，乘坐高铁最快要4个小时18分钟，而乘坐飞机只需要2个小时15分钟。从速度上来说，飞机高铁2选1，肯定是选择飞机，但还要考虑到乘坐飞机的复杂性，比如航班延误、机场安检、提前到达、候机等等因素，这时间加在一起都得1-2个小时了。这样一看，跟高铁也差不了多少嘛。而且通常来说，高铁站会比机场要距离市区更近，并且高铁的准点率会更高一些，所以对于此类短途出行的人来说，乘坐高铁会更合适一些。但对于长途出行来说，飞机的优势就更明显了。比如北京往返深圳，乘坐高铁最快要7个小时50分钟，而乘坐飞机只需要3个小时20分钟。这么一对比，高下立见。所以出行是否选择高铁还是飞机，主要还是看是短途还是长途。说到这儿，就不得不提美国超级高铁公司利用磁悬浮技术设计出的超级高铁了。这是一种时速可以达到1000千米每小时的高速飞车。要知道，音速才1224千米每小时，这速度快堪比音速了。这样的高铁一旦上市，哪还有飞机什么事啊？但据悉，超级高铁项目至今还没能运营，不过可以期待一下。言归正传，飞机和高铁的速度高下立见了，那飞机和高铁谁的载客量更大呢？我们拿最常见的波音737来说吧，它的载客量范围在162至189人之间，但有着空中巨无霸之称的空客 A380 载客量就多了，毕竟它有2层，加在一起最多可容纳853人。反观高铁，其实也毫不逊色。拿复兴号的 CR400 车型来说吧，它共有17节车厢，全列定员1347人。由此可见，高铁的载客量比飞机要多得多。最后再说一个大家最关心的安全问题吧，飞机和高铁哪个更安全呢？其实它俩在安全性上都非常高，只不过飞机一直被认为是世界上最安全的交通工具之一，而因为高铁是贴地行驶的，所以大家从心理上来说可能会更安心一点。但从事故概率和后果上来分析，虽然飞机的事故率低，但一旦发生事故，后果往往是灾难性的。而反观高铁，由于它是在地面上运行的，所以发生事故时，乘客的生还率会更高一些。而且高铁拥有先进的信号系统和轨道维护体系，所以运行相对更稳定一些，不像飞机飞在天上，遇到气流就会发生颠簸。但是从安全技术和措施上来看，两者都拥有强大的安全体系，比如飞机有着严格的安全标准和维护程序，包括气象雷达等等。高铁也具备紧急制动和防抱死等功能，所以选择哪种交通工具出行，主要还是根据个人需求、行程安排以及个人偏好来决定的。